渤海答应了，我真没想到他能这么容易答应啊！他是什么角色，怎么可能任幽闻光启摆布？再说了，他早就有了动闻光启的想法，我的提议正好跟他一拍即合。可是。 渤海应该早已经猜到公司内部除了文光启，还有创想别的人，并且我觉得他应该对你已经有所怀疑了。你这么做，恐怕会露出马脚。这确实是一招险棋，但如果走得好的话，不仅能够打消他对我的怀疑，甚至能让他更相信我。 歇会儿吧。嗯，谢谢。现场不仅倒是好了，但是我就怕明天事故责任人他会。你演技怎么样？应该比做花艺强吧。这么自信，你还担心什么呀？哎，给你传授一个解压技能。嗯，痛。慢点。 这就是你的解压方式啊？对啊，我平时不开心的时候就会打上一盘，有的时候跟陈默一起玩。好幼稚！怎么能说幼稚呢？这说明你还没有感受到这个游戏的魅力。来，你试试。来，快快快！这个。对对对。怎么不往前走？对对，你往那边走，你得躲着他呀。这是啥意思？ 是无意来的。啊，算了，郑平。